大家好，我是53妹懒人包的整理者。那今天呢，会拍这部影片的原因是因为这个，对，因为53妹前一段时间在网络上发了一部关于我被台湾人霸凌的故事，那现在的名字是我被网络霸凌的故事。那里面提及到一些问题跟一些不实的指控，所以我觉得我需要拍一部影片来澄清一下他的影片中的一些指控。没错，他当初的粉专确实有有破万，没有错。那可是他说错了一点是，他说那时候他被攻击的时候，没有人出来帮他说话。我自己在网络上找到2个有发文帮他说话的人，在这里。还有这个，我不知道这2个人在他的心目中是什么，因为他在影片中特别强调没有人帮他说话，但是我后来我就去查，我查到了这2位文中确实有提及到关于莉莉丝这个人跟他相处的状况。那其实有大多数之所以会跟风讨厌他，有多数部分是跟他相处过的。我自己知道的就还蛮多的啦，像我身边有几个已经有跟他相处过的人，还是说我身边有几个跟他交易过的人。对，因为我目前有认识一个人是跟他曾经有合作关系的，那他也是2个拆伙之后，莉莉丝他就是像这样，对，在背后跟着一起取笑这间工作室。那像前段时间有位贝小姐来跟我爆料说，她因为某件事情陷害一位 coser， 跟工作室拆伙，导致那位 coser 想要结束他的生命，然后他就发黑文说没有这件事。他也要我们提出证据，然后他在影片中又几次说到说他有轻生过。那这部分我们就先放旁边，因为这个不是我可以处理的，我也不知道，我也不想去，应该不是说不想去啦，其实应该说我们没有办法去非常明确说他是不是真的做过这件事，因为只要在网络上提到轻生，人的内心就会开始先多出一份怜悯的心出来，也不管他这个人原本是好是坏，只要谈到轻生这2个字，很多人的怜悯心就出来了，圣母心就出来了。但是对于知道状况的人来讲，我们会觉得不意外，对于知道他原本的状况的人，没有人会觉得意外。我也不是说圣母心的人不好，对，因为只要提到关于生命这部分，就很多人那种同情心就会开始泛滥，包含其实我自己，对于我不认识的人，还是说今天他是一个穷凶恶极的人，结果他对一个小动物，一个小生命展现出怜悯的心，我就会开始同情他。这其实是人之常情，所以这个没关系。你觉得他可怜，那好，没关系，你的事情。但今天我们讨厌他，自然也有我们的理由，因为他一直说你没有跟他相处过，怎么知道他的为人？但我所知道的，多数是跟他相处过，结果又被他抛弃的人，包含那2个帮他发澄清文的人的 coser 们，我不知道他们2个现在状况如何，还是说他转身有告诉他们2个，我不知道。但我确定的是，他们2个确实是有帮他发澄清文，甚至很多人转发。那这些人都不是帮他说话的人吗？所以我不知道他所谓的没有帮他说话的人定义是什么。今天他的粉丝提出这个问题，
还有这个问题。哦，还有这个问题。他们提到的都是欠钱、欠债、抄袭。好，我先从欠钱欠债这部分开始说起。欠钱这部分，在我那时候查资料的时候已经是解决的，我查的资料是已经解决这件事。可是后续出现的问题就是，他将被害人的资料，就是寻找他的那个文章，上面有标注他的 V 账号的文章，他把那个讯息截图，然后把被害人的名字大概只抹掉一点点吧，因为我找出来的那个讯息是他没有把被害人的名字抹干净，然后就把它放到推特上面。结果放到推特之后呢，推特的那一群人就开始爆炸了。对，因为我的观察是，所有的受害者没有一个人使用推特，这就是他敢在推特大声说话的原因。因为没有受害者使用推特，所以他们不知道说五三妹在推特上面把他们讲的怎么样。甚至推特有一个功能，就是可以把自己的推特锁起来，只有自己同意的跟随者可以看他的内容，所以他就是用这样的方式。我也不能这样说，但是你用这样的方式，造成你直接在自己推特讲什么，我们不知道。你在推特把自己讲的多无辜多可怜，我们不知道，但是变成说这些受害者就在暗地里被你这样子放冷箭，被你这样子放案件杀掉。你有想过吗？你今天如果问心无愧，你为什么要锁推特？你为什么要封那些留言？你可能我知道吴三妹会说，因为有人去骚扰他，因为有人会去到处留言骚扰他。嘿，孩子，你的推特都曾经可以锁成只有跟随你的人可以留言了，你还怕人家去留言骚扰你吗？对吧？你不外乎你是怕说人家去把你的推特截图，然后又放到哪里去给大家看，因为你在推特上讲的话10成8九都是你经过装饰、经过修改、经过改编，所以那些日本人、那些外国人不知道你是谁，他们只知道你五三妹这个身份，而他们不会去查说网络上流传关于你的黑历史，还是关于你曾经做过什么事。他们只知道今天你说出来的任何一个话，他们都相信，他们相信你是无辜的，他们相信你是被陷害的，变成那群受害者才是被害，才是凶手。这是为什么我要整理懒人包的原因，因为没有人做这件事，那群被害者他们就只能活在他的伤害中，一直活下去。那其实在他的那一篇影片下面也是有像这样子的留言，还有像这样子的哦，还有这些。很多留言其实都还蛮理性的，因为他们，我不能确定说他们有没有看过懒人包，但是我可以知道的是，他们是确实有去明确的了解过这个事情的发生，而且他们给的，我看的是他们给的真的是非常非常好的建议，但当然也不代表说我同意网络霸凌这件事。因为霸凌本身就是很恐怖的，我经历过霸凌，我曾经经历过被全班一起霸凌的那种生活。我相信只要有经历过的人都知道霸凌是很恐怖的事情，但是请你不要把网络犯罪跟网络霸凌放在一起，那是不一样的东西。网络犯罪是已经整个可能伤害到钱财啦，还是人，甚至是直接把你的东西全部弄不见。但今天如果真的有心，何不我们去聘请一个骇客，骇进
害进谁的电脑里面呢？这才叫网络犯罪。那网络霸凌的部分，当然也不是说我很赞同，因为毕竟就曾经发生过网络霸凌的孩子为此轻生的状况。但是我要很认真的说一句，通常会被霸凌的人，一是自己本身有问题，二人们是恶意霸凌你。那关于五三妹是一还是二，你就自己判断吧。你们观看的人，你可以自己去判断，说我讲的是对的还是错的。那我的懒人包的内容，还有包含了像是贩售娃不诚实，然后抄袭这一块呢，他对外的解释说他是过度参考还是致敬，我已经不知道他到底是跟对外解释什么。他甚至对外解释说他有跟代理商打电话。那好 OK， 你跟代理商有打电话，请你拿出通讯的讯息出来，没关系。有打电话，至少你的手机里面是会有那一串电话号码存在的，你可以把它截图下来，然后再把厂商的把厂商的那个照片的那个电话的截图也截下来，两张比对在一起，让我们看看你是真的有打电话过去，好吗？我知道这个现在网络发达的社会，大家讲求的是证据，也可能有些人无中生有，但是我这个人，我整理懒人包，我是讲求证据。他抄袭剑圣的当下，他并没有说他是过度参考，也没有说他是致敬，更也没有说他是临摹，都没有。他是事情发生之后，他才跟人家说他是过度参考。那他拿说其他也有画家把那个画放在旁边，那不一样啊，孩子，人家拿画在旁边是因为他要看那个角色的造型，他想要画那个角色，所以他需要放在旁边看。你是直接把图放在旁边，然后描他的造型，把它串成一个新的角色，这不叫抄袭，这个叫什么？我不知道到底有多少人只听他的片面之词，就觉得我们是恶意在抹黑他。但是请你仔细想想看，什么是抹黑，什么是污蔑？假如今天我真的抹黑，我污蔑了，然后他同样的话我转回去给他，今天我污蔑你了，我抹黑你了，台湾不可能那么多人，更甚至我的懒人把我放进推特上面，推特不可能有其他日本人帮我转传这件事。今天如果是我恶意抹黑你的话，不可能会有其他的人帮我转传这份懒人包，他们就会看过去说，哦，你抹黑五三妹，你完蛋了，他们会这样啊。但我没有啊，大家看了懒人包就，哦，原来事情是这样哦。所以到底谁是故意在抹黑，请你们用眼睛看。那针对他粉丝的问题，希望我有回答到，因为现在的这件事情，我很认真讲，已经结束了。重要的是，他结束之后，害苦主要发澄清文，他要求澄清文不能有他的名字，不能有他的任何关于他的图片或照片。苦主照做了，结果苦主被其他的网友攻击说，你动用网络资源霸凌五三妹，你恶意不帮五三妹发澄清文，再欺压他。我不喜欢这样的状况。我看到这段讯息的当下，我是生气的。一个人怎么可以那么夸张？你先要求人家不要提到你的澄清文，后续人家被误会了，人家被污蔑了，那是不是你在中间做了什么东西，才会造成苦主被人家误会？你自己可以想想看。然后我再说一次，我说得非常清楚，我已经发了2次文，都有提到我的懒人包有任何问题，还是你觉得我的懒人包里面有任何资讯是错的，我的私讯是开着的，你可以来找我，我们可以私讯直接谈，没关系。如果真的错误了，你提得出任何错误的证据，
我跟你道歉。然后这个影片的留言我不会关，我不会那么的夸张，只删负面的，留好的。我的留言是打开的，那你觉得你支持我，那就谢谢你。你觉得你不支持我，你有什么问题你就提出来，我如果能回答，我会尽量回答你。好，那再来最后跟你们说一下，我不支持网络霸凌，因为很多孩子因为网络霸凌或者是校园霸凌轻生，那这是我们每个人都要注重的地方。假如今天网络霸凌你发现了，请你唯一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好好陪着那个被霸凌的孩子。再来，请大家不要再去五三妹的频道，甚至是他的那部影片下面留些关于懒人包的留言了，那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。因为那些追随他的粉丝会看，他们就会自己去找；不看，他们就仍然只会盲目的相信他。那你去看他的影片，替他冲流量，那是没有意义的事情，知道吗？请大家不要再去冲流量，也不要再去他的留言板留些负面的话了。因为我觉得你们还是以保护自己为主，你们很希望让全世界看到他的真面目，我知道。但是有一点你们真的要注意一点是，请你们要保护好自身的安全。你现在出去说话代表的是台湾的人民，那他的当然他的留言板上面我看到的有马来西亚，有日本，有外国，你们去留了，他们会看到。那过于偏激的话，他们转换之后，他们会怎么想啊？对啊，台湾人就是这样。所以拜托你们，不要再去留言，也不要再去刷懒人包了，你们就放着吧，就给他这样过去吧。他们那些粉丝，如果真的有心，他们会自己去找。他们如果真的希望了解他这个人，他们就会自己去寻找关于他的一切。因为他们如果真的觉得为什么你黑粉会那么多，他们就会自己去寻找。所以拜托大家，请保护好你们自己，也保护好整个台 B 圈，不要再去帮他刷任何流量，也不要再去留负面的那个留言了，那没有用。保护你自己，保护台 B 圈，这样我们的圈子才会更好。那至于关于五三妹的懒人包，如果你们还有任何的问题，你可以留言，我能回答我就会回答。那如果像是一些其他的苦主的状况的话，如果我能代为转达，我就会代为转达。那最近大家就请你们不要再去刷他的留言了，拜托你们了，谢谢。